11月16号开始用哦。他1天后我们就听到你报道说他有 rashes 啊。对对对啊，对，他有那个他不是起到很多，就是会有这样情况到脚部啦，脚部会比较严重，过后就消失，过后就没有了，没有了过后一段时间又来回一些，等过后又不见了，过后就不见过后排毒过后就好像没有什么问题呀。没有什么问题，过后就那段时间刚好我母亲来的那一段时间，她就刚好就是轮流生病嘛，她先不舒服，说一定要吃药，因为发高烧嘛，我还记得是她有发高烧，所以要吃药，就轮流生病，生病过后，我们每个啦轮流就是人在一起，全部一起生病，除了我先生，就是全部我们都不舒服。讲儿子先发烧。先发烧，他喉咙不舒服就传给我母亲，母亲就到我大儿子，全部一起就是有发烧我母亲就没有发烧，就是喉咙痛，就是我们多久1-2个星期吗？这样？我们那个喉咙痛是第一次，延迟蛮久哦，我从来没有这样喉咙痛过，跟我的儿子差不多整个星期才好啊。所以你们去看医生的时候，医生是怎么诊断？就是里面喉咙发炎哦，喉咙发炎，说就要吃消炎，因为带着发烧，所以就要吃发烧药，抗生素都是要吃。那个时候是12月3号。12月头到12月中左右这样。对，我记录的这边是12月3号的时候，他开始发烧，38度。对对对，那个是在他的嗯手已经消肿，已经消痒了，没有这个 rashes 之后哦，然后他就好像是没有的，那时候是没有的，你的 WhatsApp 里面有记录，就是他是12月2号，你跟我讲他的 hand rash 已经消退了，然后12月3号才发烧嘛，那个时候他发烧咳嗽，就开始去看这个医生，他就给他抗生素，对吗？起先没有，因为他的发烧延续嘛，不会下嘛，所以过后才吃抗生素。然后过后他吃了抗生素之后，他的烧就退吗？马上就退吗？就是很拉长哦，就像正常吃那个抗生素这样，就是你看得到他的烧原本是很平易的来，说可以拉长到6个小时、8个小时，说第二天更长，说第二天就稍微就是不用什么吃到发烧药了的，就是这样。OK，那有没有联想到这个跟我们的排毒有关系？也有可能，得算那时候有跟你说过，因为很奇怪的就是从来就是他这样了，就可能他就刚好打出来，就我们在旁边的人就中，就全部传，因为从来没有这样过，就全部传，而且又延长到我们大人本身都要整个星期才复原就是这样情况。根据我们其他小朋友的案例的话，这个是非常普遍的发烧、排毒剧烈的反应。因为他一连续的这些排毒症状都很明显，在11月一开始使用，他就皮肤全部爆发，就是通过这个皮肤表层来排毒，所以他就会出现这个湿疹的现象。然后我就会说让你去让他抓，但是他排完这一轮之后，他退下来了之后，他就又出现这个喉咙痛。关键是在于说，这个发烧它不是纯粹发烧，它带有喉咙痛，